大家好，欢迎大家收听学课概述。我们今次进入第七课，题目是向我的邻舍宣告。我们一起祈祷。慈悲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又能够继续研究你的学课和圣经，求神赐下智慧，让我们明白你的话。我们感谢你在我们生命中带领我们认识你，让我们得到你的爱和救恩。今天你亦期望我们能够同不认识你的人分享福音，愿你的爱激励我们，让我们都能够藉着你的爱去爱其他人。祷告奉耶稣圣名，阿门。今课全心节是路加福音十章二十七节，他回答说：你要尽心、尽性、尽力、尽意爱主你的上帝，又要爱邻舍如同自己。因为爱是律法的总纲，所以爱必须通过遵守律法来到表现出来。咁就意味着对上帝同埋邻舍嘅爱唔能够单单停留喺言语或者感情上，爱必须付诸实践嘅。喺路加福音十章廿五到三十七节入边，提及一位律法师向耶稣提问关于永生嘅课题。从律法师嘅提问开始，耶稣教导我哋如何爱上帝同埋爱我哋嘅邻舍。只有通过我哋对有需要嘅人嘅爱同埋服务，我哋只能够证明我哋对基督嘅爱系真实嘅。好，今日课我哋会分四个范畴嚟探讨。第一，如何才能承受永生？第二，答案就在上帝嘅话语中。第三，付诸行动的爱。第四，我应该爱谁呢？我哋先嚟睇如何才能承受永生。路加福音十章二十五节，有一个律法师起来试探耶稣，说：夫子，我该做什么才可以承受永生？如果不是试探耶稣这句话，我们会认为这位律法师是一个真诚地希望耶稣告诉他知如何获得永生的人。而耶稣知道他的意图不好，但是他没有责备他，也没有拒绝回答他，他总是把握任何机会进行宣教的任务，并借此机会发出个人的呼召。此外，我应该做什么才可以承受永生这个问题太重要了，不能够不回答。而且过了一段日子，又有另一个富有的年轻人问他同样的问题。今天我们好像他们一样，我们每个人都有同样的欲望，想要超越今生，同样对超越今生的短暂生命有所追求。圣经里就讲到，答案就在上帝的话语中。路加福音十章二十六节，耶稣对他说：律法上写的是什么？你念的是怎样呢？有时我们可能会遇到挑剔性的问题，例如为什么你说只有一位上帝，但是你敬拜三位神？或许我们认为他们就好像律法师一样，唯一的目的是挑剔惹怒我们，或者揭露我们的弱点。我们和耶稣不同的地方就是，我们没有办法知道人的真正意图，也许在不知不觉中，我们正面对的是一个真诚的真理寻求者。因此我们必须效法耶稣所用来回答困难或者恶意问题的方法。为了回答律法师的狡猾问题，耶稣带领律法师在上帝话语中寻找答案。因此耶稣首先问他：律法上写的是什么？我们必须将我们对话者带到圣经那里去，以圣经作为了解真理的唯一权威来源。第二，耶稣问他：你念的是什么呢？耶稣带领他参加个人圣经研究。我们不应该满足于我们所知道的，重要的是我们要用上帝的话语在圣灵的引导之下，引导我们认识真理。这位题目是付诸行动的爱。路加福音十章二十七到二十八节，他回答说：你要尽心、尽性、尽力、尽意爱主你的上帝，又要爱邻舍如同自己。耶稣说：你回答的是，你这样行就必得永生。律法师的理论很好，因此耶稣称赞他：你回答得很好。为了得到永生，律法师说我们必须爱上帝和爱我们的邻舍。但是实践呢？从理论到实践并不总是这么容易的。但耶稣讲得很清楚：你这样行就必得永生。我怎样才能够表明我爱上帝和爱我的邻舍呢？根据约翰一书四章二十节，约翰的讲法就是：当我爱我的邻舍的时候，我就表明我爱上帝。所以爱表现在我们对待其他人的方式上。在雅各书二章十五到十六节，雅各非常清楚地告诉我们：若是弟兄或是姊妹直身露体，
又缺了日用的飲食，你們中間有人對他們說，平平安安地去吧，願你們穿得暖，吃得飽，又不給他們身體所需用的，這有什麼益處呢？我們的挑戰在於做我們知道應做的事情，僅僅知道如何去愛是不足夠的，我們必須將它付諸實踐。加拉太書5:14，因為全律法都包在愛人如己這一句話之內了。簡單來說，當我們以實際的方式愛我們鄰舍的時候，我們就表明我們愛上帝。根據保羅的說法，我們正在履行律法。但是這個不是一個新的信息，耶穌和使徒們正在傳遞的是先知所宣告的信息的一種迴響，是正義的信息，以公平和愛心去對我們的同胞，特別是有需要的人和無助的人。以賽亞書1:17說，學習行善，尋求公平，解救受欺壓的，給孤兒伸冤，為寡婦辯屈。而耶利米書22:16說，他為困苦和窮乏人伸冤，那時就得了福樂，認識我不再扶持嗎？這是耶和華說的。以西結書22:29說，各類民眾一味地欺壓，慣行搶奪，虧負困苦窮乏的，背你欺壓寄居的。何西雅書10:12，你們要為自己栽種公義，就能收割慈愛。尼迦書6:8，世人啊，耶和華已指示你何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麼呢？只要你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的心，與你的上帝同行。撒加利亞書7:9-10，不可欺壓寡婦、孤兒、寄居的和貧窮人，誰都不可心裡謀害弟兄。最後馬拉基書3:5，萬軍之耶和華說，我必臨近你們施行審判，我必速速作見證，警戒行邪術的、犯奸淫、起假誓的、虧負人之公價的、欺壓寡婦孤兒的、屈枉寄居的和不敬畏我的。從以上的經文，我們可以見到耶穌和使徒的教導正是舊聖經的教導。最後的題目來到，我應該愛誰呢？路加福音10:36，你想這三個人哪一個是落在強盜手中的鄰舍呢？通過耶路撒冷和耶利哥之間發生的一個故事，耶穌展示了愛鄰舍的意義，就是憐憫他，在他需要的時候幫助他。面對他的虛偽，律法師不情願地承認他的鄰舍並不是他喜歡的人，而是向人行善的人。我們的鄰舍不單單是那些和我們同屬一個教會或者信仰的人，而是所有在我們需要的時候伸出援手的人。憐憫和良善超越了所有宗教、社會、文化、種族或任何其他類型的障礙。在歷代願望，惠倫這樣定義我們的鄰舍，基督已經說明我們的鄰舍不只是與我們在同一個教會有同一個信仰的人，鄰舍是不論種族、膚色或階級的，凡需要我們幫助的人都是我們的鄰舍，凡被仇敵遊輪打傷的人都是我們的鄰舍，每一個屬於上帝的人都是我們的鄰舍。在上帝的兒女，偉倫這樣說，袖手旁觀同胞受苦，乃是對上帝律法的踐踏。愛上帝律法的人不僅要愛同胞，也善待一切上帝所造之物。上帝的聖靈在人心中，就會引導他去解除而不是增加人的痛苦。我們要照顧每一個受苦的人，視自己為上帝的代表，盡力幫助有需要的人。願意當我們見到有需要的人，我們都願意挺身而出，伸出援手。好了，我們每週挑戰就是開始每日為與你不同的人祈禱，甚至為你個人可能不喜歡的人禱告。而高級挑戰就是列出你認識的人中三個人的名字，然後找出他們的需要，包括情緒上、身體上和社交上的需要，並想下怎樣親自滿足這些需要，以及在接下來的一週裡面你能夠為他們做些什麼呢？好了，我們今課概述到這裡結束，我們下一課再見，拜拜。